没有冷门派音效精灵的，可以在360软件管家或者是冷门派软件官网或添加群主，都可以免费获取这个软件安装包。点击安装，我这里已经安装过，所以直接开启就可以。开启以后，开始注册用户名，点击注册，选择自助授权，也可以人工授权，人工可以还价或多送几天。点击自助授权，打开以后，这里输入你的用户名，可以是字母、中文、数字都可以，也可以组合，只要是20个字以内任意字符。我这里取一个 A123456，然后机器码就点击这里的机器码，点击复制，然后可以右键粘贴，或者是键盘上的 Ctrl 加 V， 复制过来以后，选择你需要的时间，7天到永久都可以。我们这里演示7天。点击支付，跳转以后微信扫码，支付成功，不要关闭页面，看到激活码激活以后再关掉。支付成功以后，把你刚刚的激活的用户名输入进去，我刚刚是大写的 A123456，输入完成会自动登录，顶部可以看到你的用户名，在软件的右下角输入刚刚购买的激活码，刚刚的激活码复制输入到白色区域这里，右键还是选择加 V 这个选项是粘贴，我这里已经激活过了，不再演示。冷门派音效精灵